它咳出来了。有痰是吧？可以，它有痰，它痰。咳嗽还是有痰的嘞。它痰，一直有痰，它的痰了就出不来的感受。这个小男孩他主要是因为咳嗽过来就诊的，咳的时间比较久了，然后这2天加重了，可能这2天因为感冒吹到风，然后导致邪气入体，加重了咳嗽。舌头伸出来，气还是比较重的。这次咳嗽才这2天才开始。就这2天，但是之前也就是这种类似的情况，我也没去给他治病啊。有时候慢慢可能又好了，有时候呢，我看他实在不行了，我又去买那个什么小葵花那个口服液，吃2支又好了。有时候好像有点不对头了，我又给什么速末汤，好像又好一点了。他白天他不出汗嘞，就是那种刚睡着那会儿。他主要是出汗的问题，要解决他出汗的问题才可以。如果经常出汗的话还是不行，他出汗多的话，阳气就会不足，阳气在外面漏，所以他就很难去生长跟发育。有没有不消化的食物啊？平时有不消化的是吧？胃的问题啊，不消化的食物，阳气不达四肢，容易出汗，虚汗来的。它主要是打开了阳气的一个通道。用细心白芥子。我就是看到那完了时候，他就是你知道肚脐啊，还有背上贴这个东西吧，就只要搞这个就可以了。我是其他我什么打针吃药我都不想搞。不吃药也可以，搞贴敷也可以的，搞贴敷先给你贴10天好吗？应该贴完之后晚上就不会怎么咳嗽了。我主要采用的是穴位贴治疗，我是贴了5个穴位轮回，1天贴1个穴位，可以打开人体的一个阳气的通关，这样子可以帮助小孩子一个阳气的恢复，把沉寒给去掉。